右上角那个是时间，然后下面是左边是分数。然后如果当直升机碰到云的话，它就会死掉，音乐也会停止。那星星是得分，那我们再试一次。有没有？因为它是要星星加分的。然后如果当它撞到建筑物也会死掉。有没有？好，我们大概就是这个 project 就是这个游戏这样子。